大家好，我们又见面了。今天我们来聊一下柯迪亚克和翼虎这两款车该怎么选择呢？这两个车的定价与用途几乎算得上是重叠的，所以我们挑选的时候只能从发动机功率、油耗、车内空间、内饰、操作性等几个方面进行综合评比了。建议还是到店试驾一下比较好，这样有些问题可以更清楚直白地体现出来，为您之后选择哪款车提供更明确的参考。选车的时候，首先一定要搞清楚自己的需求，每一个价位区间都有几十甚至上百种车型，是选择轿车、SUV 还是 MPV，两厢、三厢还是旅行，紧凑型、中型还是大型，根据自己的使用情况、家庭情况以及未来的计划去综合考虑，选择一款合适的车型。您知道了吗？